顶着一头白粉色利落短发，穿上个性条纹衬衫，自信走台步。她是资深女星兼模特儿包翠英，曾经出演过电影《云和》，还担任电视台的模特儿及主持人。但别看她现在神采奕奕，其实六年前她饱受癌症之苦。我也不错，我现在也妈妈了，但是我是辣妈。包翠英和徐淑媛及周思杰在节目上侃侃而谈。十年前的她身心相当健康，但近期包翠英首度对媒体透露，2018年被医生诊断出大肠癌第三期，当时3个月内就做了14次化疗、49次放疗，肿瘤缩小后，隔年2月进行第2次开刀摘除肿瘤，并持续吃药2年。好消息是今年5月回诊验血报告一切正常，让他终于松了一口气。时常在脸书上 po 文培训模特儿的过程短片，因为抗癌成功的包翠英，现在不仅是模特儿演艺经纪公司的负责人，更是模特儿美姿指导顾问。只是大肠癌究竟该如何预防？营养师有配播啊，喝酒或者是平时不太爱吃蔬菜水果，因为蔬果这类型的植化素都可以保护我们的细胞，避免自由基的伤害。可是如果你今天就是爱吃肉但不爱吃蔬菜的话，其实就很容易造成这样的一个风险。我觉得就是加工的肉品真的一定要少吃。即使包翠英淡出演艺圈，但却用另一种方式活出自我。21号，她也将出席模特儿甄选活动，出面感谢关心她的粉丝。民视新闻综合报道。